宝宝其实也都，宝宝也都好的。宝宝其实差个神马，这个养1年差个神马。高连不说了，这个差个神马 ，OK。比如说呆瓜咋着，兄弟们，我跟你们说啊，呆瓜是暂时没成绩，又不是永远没成绩，对吗？就给他个机会嘛。小王小飞刚来紫禁城的时候没成绩，不也被喷吗？对不对？你给他点时间嘛，虽然到现在也没啥成绩，但这时间长了，不光你们会发现，你们和呆瓜是一样的，呆瓜也会发现，就喷着喷着呀，两边都习惯了，你们可能也懒得喷了，呆瓜对吧，也无所谓了。但是人呆瓜一直在努力啊，在研究 PK 呢，对吧？这个武器真的强。主要不好搭配啊，武器都是放大特技的地方，这个也是大特技。但李哥呢，这个女儿村有点特殊，其他的，对吧，都能搭配上了。武器应该它难，现在就等着上石头了，上个别位置的石头。钓鱼岛这么对吧？钓鱼岛这儿的女儿村成型了，然后国子监女儿村卖号了，对不对？然后钓鱼岛是2次没有进16强，国子监是卫冕了。你看这一加一减的，所以说啊，团队稳定最重要，成绩都浮云，成绩啊慢慢总会拿的，对不对？卫冕又怎么样？卫冕了，对吧？看有没有临时啊？啊，有临时，今天整了整。这是，我看看啊。2760，接近了，换敏做齐了。2650，2000，15000。姚总，老李宝宝要看看是吧？其实可以的，就差神马嘛，51本就行了。都挺好的，都常规宝宝嘛，实用。别的其实市场没有什么太好追求的，宝宝就正常宝宝。